位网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阿全 DY 频道。这台小泽啊，我组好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它的刹车有一些异音，碟刹出现杀猪的声音，比较有可能是因为碟盘或者是来令片有油渍的关系。因为车子还蛮新的啦，所以不太可能是来令片磨光的原因。今天我要好好来处理异音的问题，不然每次骑出去刹车都有杀猪的声音，还蛮尴尬的。废话不多说 ，Let's go， 给大家听一下杀猪的声音。首先呢，先给轮组拆下来。今天要完成两个部分，一个是碟盘的清洁，另一个部分是来令片的清洁与打磨。来令片拆下来之后，使用刹车清洁剂将卡钳的油渍清洁一下。来令片在安装的时候有分左右，组装的时候要注意一下方向性。哇塞，都是刹车的粉末，这么的脏。碟盘也顺便拆下来清洁一下。这个碟盘的螺丝啊，要注意啊，最好上扭力扳手锁紧啊，不然如果锁太紧啊，螺丝拆不下来，滑牙就麻烦了。有可能是我在灌油的时候不小心刹车油碰到碟盘或来令片，所以在摩擦的时候才会产生杀猪的滴滴声。最主要要把上面残留的油脂清洁干净了。刹车来令片是复合材料，里面有孔洞，那些毛细孔会吸油，所以用砂纸把吸油的表层磨掉。等一下再比较打磨完毕跟没有打磨的差别。萤幕的左边是打磨完毕，右边是还没打磨，差很多吧？我闪称刹车异音都是在后轮，由此可见啊，我这组来令片搭配这个碟盘，刹车是没有问题的。死马当活马医啦，希望会成功，不然重新买一组来令片也是贵贵的嘞。来令片有分方向片，安装的时候再注意一下就可以了，不是说很困难。拆下来打磨清洁也花了不少时间，希望会成功。这次异音消除大成功 ，Yes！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订阅、分享、开铃铛，持续更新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